各位下午好，今天是星期三，也是5月24号，当地新加坡时间是一点半。那今天呢，我们来讲讲啊，昨天晚上华尔街基本上呢在继续的，股指呢继续的往下滑哈，重点是在等待这个美国的那个债务上限的那个谈判，到目前还是没有结果，导致呢市场是有一点点疲惫，导致呢大致上的全部的美股呢基本上是往下滑。那我看到道琼呢这个四个小时图呢已经看到行情倒回来，来试探33000点哦，这个也是五月的这个很靠近这个五月的最低价位，在32937.5 ,OK, 这个也是很靠近这个月份的最低点。能不能越过这个点呢？目前应该是可能性不是太过高，可是呢很难讲 ,OK, 因为呢到目前主要关注的就是那个债务顶线的那个谈判哦，那短期里面没有进展，所以导致呢也没有新的东西跟大家跟进。就是说呢基本上呢这个行情我认为涨的可能性还是有的 ,OK, 特别是如果行情继续往下跌的话，来到这个32450点左右，因为这个是上波浪型的一个回调嘛，当然的话如果是上波浪型的话，基本上它是一个技术上的回调，基本上是看涨的可能性还是会有的 ,OK, 那这个是大家可以关注一下。那 S&P500 呢昨天呢比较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反应，基本上呢已经开始回调，在昨天晚上之前呢，它基本上在还是在支撑在4200点的左右。那这次我们看到从那个4212.8点呢，基本上是今年度的最高点。OK, 从这边跌下来呢，短期里面还是认为看涨的机会还是有特别是在4116点到4135点的空间里面，这个呢可能会造成一个技术上的一个支撑吧。OK, 大家可以考虑一下。那目标呢还是锁定在4240点到4342点左右啊。那纳斯达昨天也基本上有一点点回调，也不是太过多基本上呢它这个是从13893.7点，也是今年度的最高点开始拉回来。目前呢最靠近的一个支撑可能是在13450点左右这个空间可以考虑了 ,OK, 我觉得这个基本上还是没走完的一个可能性，还可能会继续的往下爬来挑战这个14135点到14712点左右 ,OK, 在亚洲盘今天呢我们看到恒生指数基本上呢已经很明确的突破了四月份的低点，现在呢已经来到19209点左右，所以目前呢这个也可能下半场可能还会继续的下滑。那目前来看呢应该是可能会往那个19000点来迈进，如果这个空间的话没有被突破的话，特别是18829点没有被突破的话，它基本上在这边可能会有支撑哦，大家可以考虑一下。那日经呢昨天呢下午呢开始有一个反转的一个讯号特别是那个一个小时图已经基本上有一个反转的讯号，可是目前呢离开我的目标还有一点点距离，就是昨天之前呢我们在昨天呢我们看到星期二的时候呢行情最高来到31352.5很靠近我这个讲的那个目标31605点 ,OK, 所以呢今天继续的下滑短期里面可能做调整吧 ,OK, 基本上还没有明确的说要反转，所以目前还没办法跟大家确定的是这个行情已经封顶齁。在中国也是一样，跟住那个恒生指数今天的下滑呢，导致今天的那个 CSI 300的股指呢已经跌破3900点，来到3889点短期里面应该会往那个3850点的空间里面迈进，这个呢也是上波浪型的一个调整，基本上这个框架里面呢在3760点到3850点应该是会有支撑，因为呢这个价位呢也是会碰到这个去年12月份的低点在3806点左右 ,OK, 所以基本上应该是有的支撑了 ,OK。
在原油价格呢，我们看到原油价格基本上呢还是有点攀高啊，这一次呢，昨天晚上来到那个73.93块，也是这个月份的最高价位，OK，所以呢，能不能继续的往上爬啊，来去挑战这个月份的最高价位呢？是在76.07块，OK，所以呢，目前这个系列从这边开始反弹的话，可能会来触碰这个5月份的最高点76.07块，那个黄金昨天有一个反弹了，可是这个反弹呢，看起来应该是初步的一个反弹，短期里面在这个1986块到1994块左右呢，可能会有障碍。如果它只是在这边没办法再继续的往上冲的话呢，变成一个三波浪形的一个反弹，可能呢从这边开始会有一些空单会出现，大家可能会要小心一点点哦。那个银也是一样，银呢来到昨天的价位23.1块，然后呢从这边开始反弹，短期里面在23.8块到24.26块的空间可能会有一些可能会出现的一些获利单，所以呢短期里面还是看它能不能越过24.21块哦，这个就是这个5月15号的一个高价，OK。在美元指数里面呢，我们看到美元呢这一次呢，从昨天呢来到103.55，在这边已经开始看起来有一点点漏气了哈，短期里面可能会有个回调。如果它有回调到10240到10285的空间，这边也是可以考虑做多，因为我觉得这个美元的这个反弹还没走完，有这个可能会来挑战这个价位104.72，OK。再来的话，欧元嘛，欧元短期里面，昨天呢没有继续的往上爬，而且是跌下来，可是呢，这个跌下来呢已经触碰到这个5月19号这个上星期五的一个低价，短期里面它有一个所谓的两个低点哦，可能这边可能会有个反弹，基本上呢是。如果有反弹的话呢，就应该是看空的机会会比较高一点点。目前的市场呢是在已经在4月份的低点的下方了哦，所以呢，目前可以看到，如果是有反弹的话，基本上是越高越好，就是看有没有机会做空。可是目前来看呢，反弹力量呢非常非常浅，OK。那如果是没有机会的话，就暂时躲开一边。那英镑也是一样，昨天呢行情来到1.2373左右，然后目前有一些反弹，这个反弹的力度呢，尽可能呢可以看到，如果是1.2530左右呢，这边是比较适合做空，可是目前看起来能不能来到1.2530呢，还是一个未知数，基本上还是在观看，OK。澳币嘛，它今天早上继续的往下滑，那我们看看这个澳币的一个形状哦，我们来看一下，澳币基本上呢，从这个我们看日图吧，日图会比较清楚一点。OK，基本上我们看到澳币从这边7毛1跌到6毛5，然后从这边反弹，应该是这个反弹呢，我觉得如果它撑不住这个目前这个支撑价呢，可能会继续的往下滑。第一个目标吧，第一个目标可能就是3月份的低点嘛，3月份的低点在0.6570左右，所以呢，接下来就是今年度的最低点了，所以呢，这个如果是突破3月份的低点的话，就一下子呢肯定就要垮下来。所以呢，长期来看呢，还是保留做空的一个仓位会比较安全一点。美元兑加币呢，短期里面可能会有一个反弹的。我看到这个美元兑加币呢，看起来它好像要继续的往上走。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觉得上面是一个空间，是一个比较适合做空的。OK，因为就从这边开始做一个三波浪形的，可能会来到1.3570左右到1.3003600，这个空间比较适合做空，因为下方呢可能会来挑战今年度的最低点。OK，就是去年11月份的低点在1.3230。哎，美元兑日币的话呢，我看到美元兑日币基本上回调的力度非常非常浅哦。可是如果有回调的话，理想的话呢，在1.37左右到1.3770这个空间比较适合做多，因为我认为这个行情在继续走高的时候，可能会突破去年12月份的高峰点呢，就在1.3930到那个可能会来到14060到14230左右，这个比较是我短期的一个目标。OK。
那比特币呢？今天看来好像又在回调了，看起来那个行情的力度呢是这样子走哦。如果从27,666块呢继续的跌的话，造成一个上波浪形的一个回调的话，可能目标是在25,880块到26,190块左右。这个价位呢就比较适合做多，因为呢只要把止损放在25,000以下，基本上跟它兑换上面的空间，最基本呢可能还会来到28,000块左右哈，所以呢，这个是短期的一个看法。那好了，今天就到此为止，明天再继续跟大家做分享，拜拜。